什么都要最好的，我们要风风光光的结婚。你不在意这些，可是很多人俗气，他就专门盯着这些看。我不想别人在背后指摘你。反正我不许你受委屈。戒指我买得起，你还要还钱。 先带着，以后给你买更大的。嗯。还亲吗？亲。不害臊。怕什么呀？我又不是明星，又没人认识我。